舍不得孩子，套不住狼，舍不得鱼食，钓不上鱼，糟泥。钓鱼前，嘿嘿，你要先打窝，打窝打得好，鱼儿上得早。你看，这就上钩了。我操，怎么这么小？不就是打窝吗？我懂，糟泥。打窝打得好，鱼儿少不了；打窝打得多，鱼儿全归我。嘿嘿，糟泥。兄弟，你那么打窝，那都把鱼砸死了。这老话说得好，打窝人，打窝魂，打窝啊，嘿嘿，你要一盆接一盆。这真是大千世界，无奇不有。我是真的没有想到，打窝啊，居然还能这么打。我现在就想问一下子啊，你们这么打窝，嘿嘿，上下床啊，同意了吗？要说起打窝，你不能不服这位大爷。别人打窝都在岸上，你这个打窝啊，在河里。说真的啊，别人打窝那都要钱，你这个打窝啊，嘿嘿，真要命啊。